2025年就要风生水起的4大生肖，来看看有没有你。第4名牛，牛在25年的整体运势还是不错的，特别是在财运上。虽然天资不高，但是胜在非常的努力，特别是正财会有稳步的提升，因为不会随便的乱花钱，所以可以有一些积蓄来改善生存。偏财其实也是可以在贵人缘方面也有稳步的提升，身边的朋友都可以坦诚相待，偶尔遇到一些困难也可以得到一定的帮助，问题也会很快的解决，因为大家很少有私藏的时候，所以相处起来会十分的愉快。